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湖人 vs 灰熊，北京时间1月16日，湖人 vs 灰熊的比赛打响。此前湖人已经拿下3连胜，灰熊两天前刚输湖人。这场比赛灰熊六人伤停干打得十分努力，首节打完灰熊领先5分，半场打完灰熊还领先4分，第三节打完湖人还落后1分，末节湖人再度反超后，布鲁克斯命中3分又反超，两队比分交替领先。关键时刻詹皇3次中距离加1次秒传，帮助湖人稳定局势。最终湖人94-92击败灰熊，拿下4连胜。开场湖人打了一波10-3后开始松懈，灰熊打出11-2后追到18-19，施罗德与詹姆斯连送失误后，灰熊反超了比分。湖人首节6次失误只得到19分，灰熊依靠防守反击拿下24分，詹姆斯首节4中2拿下5分3篮板2助攻，戴维斯拿下4分3助攻2篮板，施罗德4分。第二节开场湖人一度落后7分，但2分钟不到湖人打出一波10-2完成反超，但湖人立马又断电，被灰熊打了一波14-5。施罗德连续被大帽2次，詹姆斯在场4分钟3次出手都没中，两度冲击篮下要犯规未果。戴维斯重新回到场上开始追分，单节4中3，3分2中2拿下8分2篮板，戴维斯半场12分4篮板3助攻，一抢断2盖帽，填满数据栏。但詹姆斯半场8中2支拿下5分4篮板2助攻，湖人上半场有些专注度不足。第三节老詹开始找到手感，开场一个中距离跳投拉开得分序幕，连拿8分后帮助湖人实现反超。随后詹姆斯下场后，灰熊又再度反超，安东尼戴维斯登场后连拿7分6篮板，还是没有帮助湖人实现反超，不过也只差1分。戴维斯三节已经拿下19分10篮板，詹姆斯三节16分6篮板3助攻1抢断，詹姆斯突破被犯规后，沃格尔为了保护他将他换下。末节还剩7分钟，湖人还落后1分，安东尼戴维斯被梅尔顿大帽，随后梅尔顿快攻暴扣得手，灰熊防守3秒，哈雷尔补篮，湖人追平，吉昂中投命中，灰熊还是领先2分。暂停后 AD 3分命中再度反超，詹姆斯中距离命中拉开到3分，琼斯上篮回应老詹，又后仰命中拉开到3分。关键时刻的詹姆斯是真的令人钦佩，詹姆斯与 AD 挡拆后，他吸引了两人包夹击的传球给到空切 AD 完成暴扣。随后詹姆斯面对布鲁克斯完成一次超级后仰，詹梅在连线 AD 冲击篮下制造反犯规后，比赛走向完结。虽然最后时刻灰熊一个回合拿下6分，也命中一个追到2分的3分球，但时间只剩1秒，湖人拿下胜利。上一场对阵灰熊是詹姆斯末节连拿13分2助攻，帮助球队锁定胜局。这一场比赛关键时刻又是詹姆斯3次中距离加1次秒传锁定胜局。老詹全场比赛拿下26分11篮板7助攻，一抢断1盖帽，戴维斯拿下26分10篮板4助攻3抢断3盖帽。闻言小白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